혹시 첫눈에 반한다는 말 믿으세요? 你跟我领啊，那我休息一下。跟杯子起个梦想，那肯定的模样。哎呀，没有这么说实话。你摔倒了吧？你被我吓倒了吧？我爸很怪，我爸爸一生就知道喝酒。 我爸爸很厉害的，我爸爸比我还高，我爸爸矮得很，我爸爸高得很，我爸还有3000吨，我爸爸比家还高，我爸爸跟车汽车一样高哦，我爸爸50米，我爸爸60米，我爸爸70米，我爸爸80，我们别吵了，你爸也太累了吧，哎呦我的妈！<笑>